清晨烟雨，黄昏尽是温柔。少年戎装驰骋，星辰如眸。眼神温暖坚定，满笑辐射。是一段风华，一直留下，蓦然回首。冬天，雪花飘落的季节，你怀中却似春天，花香布满了世界。良辰好景如夏天，树影遮住了眷恋，庆幸与你在秋天，情深绵绵洒落，也偏偏情渐渐。这月城的天，就像那般人的脸，啊，说变就变。不过挺好，这些天卧霜养病，满屋子的中药味儿，这鼻子都是苦的，出来透透气，很好。大帅要是喜欢，属下以后每天都推您出来散散心。身边这些人呐，就你最忠心。当年若不是大帅从战场上把我救下来，又将我抚养长大，哪有我的今天？有光耀的消息吗？啊，有人看见少帅在火车站跟苏少帅一起上了去广州的火车。大帅不用着急，我这就派人去暗中打探，一定查到少帅在广州的下落。一定。是谭玄林，肯定是谭玄林牵的线。他把我搞下野还不够，他还想让我失去我唯一的儿子，这新仇旧恨，我要跟他一起算。听说这个谭玄林主动向北京请益，出任江城的镇守使，还带着谭家军回了江城，又把上海司令的位置让给了吴相应。也不知道他这葫芦里卖的什么药。卖的什么药？能够做这样赔本的买卖，谋事者大。大帅，那接下来我们该怎么办？养兵千日，用兵一时。统治江城那位，用他的时候到了。是。我不信。你不信什么？我不信我哥让我回江城是让我回去参加婚礼。我有预感，我这次只要一回去，就回不来了。那你准备怎么回复谭司令啊？我问你，无论发生什么，你都会保护我的。当然了，你是为了我才留下来的。我绝不会让你有一丝丝的后悔。我信你，我这次来就没给自己留退路。东西都放好了啊！哎，小崔，赶快去厨房把那个海鲜干货都带上啊！是。哎，这个一定要小心啊！这个也要小心。我只是去江城，又不是去野营，哪用得着这么多东西啊？哎呀，大小姐。你多带一点是一点，江城那个乡下地方能有什么好吃的好用的呀？是啊，谁让你们家大小姐看上我这个乡巴佬了？哎呦，谭司令啊，哎呦，您别见怪，我真不是那个意思。方叔是心疼我，有口无心，你还计较？我知道。哎，方叔啊，你们也都放心，江城呢虽然比不了大上海，但是只要有我在，一定会照顾好晚清的。哎，好好好。司令，小姐，那我去忙去了啊。好，请。
真是的，你都吓着他了。怪我。司令，司令，四小姐发来电报，说她不能来参加婚礼了。她让你和穆小姐千万珍重，不要挂念她。她还附了一首诗：青山一道同云雨，明月何曾是两乡。愿君摘取南海月，散落清辉到江城。他真的猜到你的打算了。司令，穆小姐，我怎么不明白你们在说什么？这广州的古称是南海郡，这诗的最后2句是祝愿玄林早日脱离北洋政府，拥护国民革命。但是司令，一旦我们公开拥护革命，那就意味着跟北京政府彻底决裂，那四小姐在北京可就危险了。如果裴军再拿她当做人质的话，那我们是进退两难啊！现在只看裴少军能不能不负所托，保四小姐平安无事了。谭四，你现在去报社，以我的名义登一份声明，就说谭家四小姐谭桑榆，生性顽劣，忤逆长辈，私自离家与裴少军私奔，寡廉鲜耻，为家法所不容，故将其开除出谭氏宗祠。即日起，无论生死，都与我江城谭家无关。不，司令，你疯了！这个声明一出的话，四小姐可就再也回不来了。我能怎么办？我已经给她找了退路，是她不回来呀。可见，他已经认定了那个裴少军，即使是千难万难，也不会回头的。登了声明，四小姐就不再是谭家的人了。这样，就算裴勋抓了她，也拿她没有办法。这是眼前最好的办法了。我终究护不了他一生，他自己选的路，就让他自己走吧。去吧。哥，谢谢你。你哥哥是个勇敢的人，敢想，敢干。你应该为他感到骄傲。我不后悔留下来，可是我一想到我和我哥天各一方，可能再也见不到，我就还是很难受。不会的，肯定会再见的。我不能让你为了我，去失去相依为命的亲人。这是什么意思？这些天，我在试图劝着父亲，和革命军和谈。父亲的态度有所松动，考虑答应我的提议。真的？那可太好了！如果裴伯父答应和谈，太好了。我答应过你哥哥，要为了你改变这个家，我要遵守我的承诺。我就知道我没有看错人，你就是我的英雄。
都知道今天是你上任，怎么都没有人出来接啊？不好说。谭家老二真的辞了上海司令，回江城当镇守使。啊，北京的委任状他已经拿到手了，想必这个时候已经在城门口了。都10年没回来过了，这个时候跳出来横插一杠，真是不识相。不要再说了。这10年，谭子杰就是个甩手掌柜的，里里外外都是你在撑着。现在好不容易熬到他死了，居然跳出来谭家老二，难道那个毛小子还想压在你头上不成？军人服从命令为天职，不要再说了。如果我没认错的话，您就是从上海来的谭司令吧？您就是陈少武师长吗？正是鄙人。想必谭司令知道，镇守江城一直是我的职责。我子杰叔一直身体不好，所以一直由您代劳，麻烦您了。现在好了，我接任江城镇守使，您也就做好分内之事就好了。哼，我分内之事就是保江城的平安。谭司令此番走马上任，带了这么多来路不明的人，是我恐难从命。我的这些兵都是谭家的老兵，并非来路不明，他们每一个人的渊源都比您深厚得多。我只想带他们回家而已。回家？他们的番号是什么？据我所知，他们只不过是上海一个商会的民团罢了，连个军人都不是。谭司令，把这些人带回来，不太合适吧？陈师长，你是故意为难我吗？谭司令是北京政府任命的镇守使，走马上任，别人自然很欢迎。可带来的这些私兵，我不能接受。好，既然我接任了江城镇守使，那我命令你备好营房，备好军饷，把我的兄弟们迎进城。陈师长，这是要违抗军令吗？进城！欢迎新任江城镇守使。队长，来，
想到以前了。我爹死后，谭家军就被罗炳文撤销了番号，这江城又归入了徐伯钧的地盘。有家不能回啊，一直漂泊在流浪。但是现在我终于可以名正言顺地回来了。只不过这一切都变了。我明白。我刚回上海的时候，走进木公馆那一刻，也是这样的感受。明明是自己从小长大的地方，却恍如隔世。来，粒粒皆辛苦。我是回来了，可是人都不在了，真闹心啊！你还有我啊！是啊，还有你，以后还会有我们的孩子。会在这里玩耍，如果你喜欢，我们可以多生几个，生他一个牌怎么样？你想累死我啊！司令，司令，有一名叫刘富的师长求见。刘富，刘叔，快请他进来。好。我们进城的时候，那个陈少武并不欢迎我们。这时候，这个刘师长来干嘛？这个刘富啊，是我爹的老部下了。当时我们在当马匪的时候，他就一直是我爹的左膀右臂。小的时候，我还跟他一起学过骑马呢。但这10年没见了，难免不是一条心。今天这个陈少武，摆明了就是要和我翻脸的。我想要坐稳这个位置，就必须要得到这些老师长的支持。在这里面，我认识的只有这个刘叔了。可他靠得住吗？但我想赌一把。二少爷，刘叔，哎呀，好久不见。哎呀，当年你离开江城的时候，还是个10来岁的半大小子，现在已经长成了威名赫赫的一方镇守使了。刘叔，你也没变。来，快请坐。哪儿没变呢？我都老了。刘叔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未过门的媳妇儿，穆婉清。刘叔好。这姑娘的气派，一看就是大家闺秀啊。要是你爹你娘看到了，不知道得有多高兴了。嗯。六叔，这10年来，我一直没有回来祭拜过，我太不孝了。哎，这不能怪你。你一个人也够不容易的，每年清明的时候，这香烛供果，我都替你记着呢。你爹娘不会怪你的。多谢六叔。哦，对了。今天你进城的时候，姓陈的，是不是给你脸色看了？陈师长这些年来一直代理军务，劳苦功高。如果我不回来，这江城镇守使他是不二人选。他心有怨言，我觉得也是人之常情。有件事儿，不知道该不该跟你说呀？六叔，有什么话您直说。我怀疑你子结树不是病死的。
少武兄，啊，刘福兄，你不是在家养病吗？啊，两耳不闻窗外事吗？哪阵风把你给吹来了？身体好吧？啊，好了。来，有话坐下说。好嘞。哎，喝水。哎呀，少武兄，我来是替谭司令递个话来。哼，这谭司令进城不过2个时辰，你就来替他做说客了？我知道你心里并不痛快，但说句公道话，我可是谭家的老人儿，也是看着二少爷从小长大的，他可不是个记仇的人。你呀，只要给他服个软，往后守点本分，他绝对不会难为你的。谭司令来到江城做镇守使，那是奉了上级的命令，我无话可说。可他带了一些私兵，这不符合规矩呀。那不是情况特殊吗？要不是当年他们被取消了番号，他们就是江城的兵。更何况，现在江城有5万多人马，多2000多人，这军饷挤一挤也就出来了。那干嘛弄得这么难看呢？咱规矩是得讲，但人情不是也得顾着吗？哼，好，看在你刘福兄的面子上，这事儿过去了。得嘞。但是少武兄啊，你怎么得有点姿态吧？好，今天晚上啊，就在我这宅子里宴请谭司令。哎，我们都是粗人，喝顿酒，这事儿就结了，行吗？真的要去啊？明明知道是鸿门宴，他敢害你叔叔，未必不会害你。放心吧，他不是我对手。现在了还逞威风，江城的情况可没有你想的那么简单。我知道，但你男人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？放心吧。各位同僚，谭司令大驾光临，蓬荜生辉。谭司令当年在上海当过司令，这次回到江城这个小地方坐镇，那是我们的荣幸。大家听令，让我们一起敬谭司令一杯。啊，从今以后，只要谭司令一声令下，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哎，各位，稍安勿躁，听我说一句。陈市长，哎，您这么说可是太客气了，谭某羞愧难当。今天是家宴，咱们抛开所有的官职，在座的各位大部分是我的前辈，是长辈，我敬大家，来，干了！敬谭司令，敬谭司令。请坐，敬。烟酒不分家啊！来，抽一根。哈德门好烟。哎呦，你看，这酒劲这么大，我都晕乎了。这是老家的小烧，你可能在外面时间长了，先点上。好烟，舒坦。大帅，江城来电，事情进展得很顺利，谭玄龄没有发现。他能死在江城，也算是落叶归根了。
陈师长啊，你说我这怎么还有点胸闷，头还有点晕呢？各位兄弟，我敬大家一杯。是这儿太嘈杂了，要不咱们出去透透气？好啊，请请，走走。来，哎呀，怎么样了？没事吧？呼吸不上来了。谭司令喝多了，在外边透透气，啊！陈师长，你给我的可是索命烟，烟酒不分家。谭司令，来一根。哎呀，哎呦，哎呀！谭司令，大家诚心诚意来为你接风，你倒好，2条人命，你眼都不眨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对呀，就是太乱了。陈少武为了一己私欲，谋害前镇守使谭子杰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不可能啊！怎么变成这样了？诸位，前镇守使谭子杰在泡温泉的时候心脏病突发，溺水而亡。心脏病？怎么会这样？这是。他在死亡之前抽的正是陈少武给他的哈德门香烟。之后，我们对烟头进行了化验，发现香烟当中含有高浓度的洋地黄，这个洋地黄可以使人的心脏骤停。刚刚陈少武如法炮制，给谭司令抽了同样的香烟。这个人怎么这么阴险呢？这是丧心病狂！真是丧心病狂！死要有故，太恶毒了！陈少武为了把持军权，谋
屠杀长官，实属丧心病狂。对，这种人就是该死！该死！什么东西？就是该死！哎，你说，这新任的镇守使带着亲兵到咱们江城来，这不明显的改朝换代吗？那咱们前程怎么办？还要什么前程？你没听说淮南镇守使都被革命军抓了吗？这江城啊，早晚朝夕不保，革命军一来准完蛋。我说你俩就稍高兴吧，我们这些在陈少武部下的，回头还不知道被怎么处理呢。这谭司令据说是陪督军的人，你说那个徐督军把税收到几10年后，他该不会不承认吧？哎，新官上任，咱们肯定又得扒层皮啊！大家说是不是啊？是。各位乡亲，我是谭司令的家眷，我替他向你们保证，再也不会苛捐杂税。谭夫人，此话可当真？当真？当真。当真。兵的事情谭司令管，钱的事情我能说上话。这就好，那就好。有你这句话，我们就放心了。这回有希望了。是。请。各位江城军界同仁，各位守卫江城、劳苦功高的兄弟们，大家都知道，今日江城局势危急，又遭逢变故，军中无帅，人心惶惶。但所幸的是，谭家军后人谭司令心系家乡，挺身而出。他放弃上海司令之位，主动请缨，出任江城镇守使。这实属我江城百姓之福，也是我等之大幸。下面欢迎江城新任镇守使谭玄林长官为大家讲话。离家多年，各位认识我的人可能不多，不过没关系。你们应该听说过，自民国新造以来，最年轻的上海王谭司令，不仅敢从越城督军徐伯钧的嘴里抢肉吃，还让他下了瘾。没错，我就是那个上海王谭玄林。我这次回江城出任镇守使，是我自愿的。江城现在正处于两军交战的前沿，革命军一直想要攻占这个长江北岸的水路要冲，而北京政府呢，却一直在观望。只要我们作战不利，他们就会随时派人接管我们，甚至兵戈相向。用一个词来形容我们江城现在的处境：四面楚歌。这个局势确实不好。所以，江城何去何从，不仅关系到我，也关系到现场的每一位的生死存亡。我回来不是为了争权，也不是为了名利，只是想为江城找一条出路，更是为了你们找一条活路。古人云：“识时务者为俊杰。”现在革命军就在对岸。即便我们埋了水雷，关了城门，可又能坚持多久呢？这10几年来，无论是罗督军、徐督军还是裴督军，又有哪一位真正把江城百姓的安危放在心上呢？江城对他们来说，只不过是隔开战火的屏障，一个随时可以抛弃的筹码。所以，作为江城镇守使，我在此宣布，江城拥护革命。这都是自
自己人，怎么会打起来呢？这要干什么？这都大家不要怕，我是上海华商总会的会长穆婉清，我愿意跟谭司令来到江城，就是因为军阀之战实在令我们苦不堪言。税收到了几10年后，大家一天好日子都没有过上，拥护革命对我们来说完全是百利而无一害啊！对呀，你这么说我们就放心了。所以请大家相信我们。我们相信你，相信你，无情有为，相信你啊！对呀，可以，相信你。拥护革命是我的决定，但是人各有志，我绝不强求。现在，愿意跟随我的，我把你们当兄弟；不愿意跟随我的，我也不会挽留。我数5个数，现在愿意跟随我的，把枪放下。5。4、3、2、1。都是血里火里滚出来的，自然不一样。谢谢刘叔。好了，现在留下来的都是我的兄弟，有仗一起打，有肉咱们一起吃，守住江城，人在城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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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少帅，怎么又忘了？哎呦，瞧我这记性！是啊，昨天淮南那一仗真的是太过瘾了。你瞧那淮南镇守使啊，连裤子都还没穿上就被我们逮在床上，这叫一个快准狠。那个镇守使啊，是前清的巡防营管带，手下的兵都是些兵油子，平常只顾着捞钱、疏于管理，当然不是我们的对手。那是。是啊，那好像是孙洪琛啊。我在广州都听说了，大家都说你不愧是当年保定军校的神童，首战告捷，不费一兵一卒就活捉了淮南镇守使，我都觉得脸上有光。别说了，都是一群老弱残兵罢了，胜之不武，胜之不武。不管怎么说，你也算是好好的露了一回脸，让广州那帮家伙见见你的本事。不说这个，你怎么会出现在这儿？这个时候你不是应该在前线吗？我来给你带个好消息。他果然走出这一步了。原来啊，我是横竖都瞧这个谭玄龄不上眼。现在想想，他才是真正做大事的人。悄无声息，兵不血刃就拿下了水陆要冲，不服不行啊！这个事情未免也太顺利了，我怎么觉得有点不安呢？你是不是担心你父亲啊？江城，毕竟也是我父亲曾经的管辖范围。
虽说我父亲下野了，但一点动静也没有，这说不过去啊。你也别太担心了，也许你音讯全无，你父亲已经没有心思再考虑这些了。不，你可能不了解我父亲，他不会善罢甘休的。哼，狐狸尾巴终于露出来了。在上海的时候，谭学林就和革命党有勾结，可惜呀，让他蒙混过关了。这次裴勋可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，推举的江城镇守使刚刚上任就叛变了。哼，裴勋他难辞其咎。是，好在我们在江城早就已经做了部署，就等着谭玄林自投罗网了。他以为搞定了陈少武就万事大吉，殊不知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大帅，给江城那位发电报，让他可以开始收网了。泪化成雨满天，回到相遇的起点，一眼就见到你那张迷人侧脸，一望无际，天空海阔，我许下承诺，让红尘与我们一起陨落。若忘记你轮廓，如何拼凑，让几个空将我俘获，拥抱着起落，余晖中扑火。耗尽我一生落寞，就算模糊着视线看不清，策马与你高歌。泪化成雨满天，回到相遇的起点，一眼就见到你那张迷人侧脸，一望无际，天空海阔，我许下